界上只有湖南才有的10大景点：一、世界上最惊险的天然穿山溶洞天门山；二、世界上最有历史感的古镇芙蓉镇；三、世界上最长的玻璃桥张家界大峡谷；四、世界上最美的人工湖东江湖；五、世界上最有书香气息的山峰岳麓山；六、世界上最震撼的苗乡峡谷奇观德夯大峡谷；七、世界上最魔幻的山水实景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；八、世界上最具诗意的水乡古城凤凰古城；九、世界上最惊艳的丹霞地貌高夷岭；十、世界上最浪漫的湖光山色长廊小东江白廊景区。